来，三二一，大家好，你们好，哎，我是你们的讲解员梁朝伟先生，大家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大家可以往前看一下啊，小朋友们可以稍微往前看一看，不要太靠前，你爸赔不起。哎，那怎么感觉像是孙悟空的金箍棒啊？你说的也是没问题，还像什么？举一反三，还像什么？巴拉巴拉小魔仙的那个荧光棒。哇，太好了，还像什么？第三个。我不知道了，你问问我。那我问你、啊、这个东西那到底用来干啥，然后它还多长呢？你先躲一点啊，你问我一个问题吧。你问题太多了。然后呢，快去帮你的学生吧。大老师绝对没问题。好的，我跟你说一下啊，它是全长是1.42米，直径是2.3厘米。大家可以先看一眼后边那个屏幕上，这是一个剑，一条鱼，还有一个小鸟，这是我们这个金杖的最重要的一个图案。最重要的图案是46厘米。大家可以看一眼啊，这不是一根棍儿，往这边看，棍棍棍棍，它只是一个金皮，它现在是个皮，里头那个棍儿因为时间太久了之后，它都已经碳化了。不管是说你刚才说的是金箍棒，还是说什么巴拉巴拉小魔仙，他们所有人拿这个杖的原因都是希望有别人听他的，他能够战胜所有的困难，对不对？其实这个权杖也是这个意思，因为他有权力就能够拿着这个领导很多的臣民们奔向更美好的生活。所以说呢，这上边呢是集合了神权跟王权为一体，是王者之气。哎，小伙子，每个金箍棒有多重，值多少钱呢？贵不贵哦？值钱不值钱呀、啊？啊，你知道的，你值钱不值钱啊？哦，等会儿，你别老问多少钱，你知道的心里也难受。这个金皮重多少克？各位可以猜一猜。没有人，500，有没有更高的？不管是小点儿，500，好好好，各位都答对了，这金皮是重500克，然后呢，哎。我可以给他拍个照吗？啊，不行，不行，真不能拍照片，拍照片是不行的，因为这个在博物馆里头是不能拍照片的，真的不能拍照片。可以拍照，不能用闪光灯，不能用闪光灯，不行。但是你这个人太闪耀了，哇，从一直放着光，这么美的唇彩，配上你无尽的风采，简直太棒了。大老师，哎，为什么这个金杖埋在土里那么长时间？但不会变形啊！我怎么才能告诉你呢？我让我想一想啊。然后呢，这不早就变形了，这都变成这样了，这都。你吃过烤白薯吗？吃过。烤白薯，那个里头白薯没了之后，外面的皮它就会粽在一起，对不对？但是只不过这个白薯皮特别的是金子做的，是这个意思。小朋友们可以想一想，大家看过书，是不是埃及金字塔，还有什么那个古希腊地啊，都有过类似的？就是那种地方，类似的都看见过那帮人老人去拿的那种杖，对 ，but b u t 不是这样的，咱们这个比他们厉害多了，因为那帮都是老头拿这些东西，咱们这年轻人啊，这个不仅是年轻人，是看见没有，就是那个非常有为的年轻人，他拿着这个指点江山，然后纵横四海，所以说身为我们国家的人，能够拥有这样的一个东西是非常自豪的。我们要为我们国家有这样的东西而感到骄傲，无比的自豪，对不对？金杖是我们的一件国宝，中国的历史上迄今为止没有发现过用杖来代表权力，所以显得三星堆这根金杖尤为的珍贵。我说差不多了，各位可以看一看那边这个树啊啊啊啊，看一看这边这个树啊。来，亲爱的朋友们，请跟我走，我们要看下一件青铜器，就是这里。先给大家介绍，这是镇馆之宝，金铜神树。这棵神树啊，它有3.96米高，它是同时期全世界最大的青铜榕，也是我们国家首批永久禁止出境展示的国宝。所以这件文物是属于我们自己，只留给我们自己看，懂吧？这棵树啊，是由三个部分组成，底座，你们看这个形状像什么？像龙的爪子。你们从这个角度来看，它是不是像隆起的一座山呢？像不像？所以它底座就是隆起的一座神山。那这个神树的第二部分呢，就
就是这个树身。树身呢，其实是由三层组成。每一层怎么去区分呢？每一层它有四棵树枝，对吧？三根树枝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没问题啊。你看树上挂的是什么呀？鸟。鸟在什么上面呢？叶子上面。没错，树叶里面还包裹着一个果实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每根树枝只有一颗果实是朝上的，剩下都是朝下的，所以每颗朝上的果实上面有一只鸟。整个神树呢就有九只造型一模一样的鸟，但是树顶是残缺的。然后树的第三部分就是左侧的这条龙，这条龙的头在下端，身体像变神一样朝上，身上还有刀形的兵器，但是龙的尾部是残缺的。哦，哎，龙哥，我想请问一下，这个神树是施蜡法做成的吗？施蜡法，它应该，我觉得它有可能不是。这个神树挖开的时候，它是横着的还是竖着的？这个我就要跟您讲讲这个树的工艺啊，这个树的做工是非常非常的复杂，它是每一段分开分段分节做好，再用多种铸接的工艺组合起来。它出土的时候不是在一个坑里，是分布在很多坑里，所以它是一部分一部分的，就跟零件似的把它组合起来，再组合成这个造型。所以这个真的是我们当时青铜铸造的精品。它出土的时候有2000多块碎片，这件文物啊是我们三星堆目前所有文物里修复时间最长的，8到10年。2000多件出土文物，你将要拼多久？所以大家是很辛苦才把它复原的。哦，三星堆的这些文物呢，应该是技术和艺术的综合产品，因为它不仅很美，而且也再现了当时工匠高超的工艺。两位老师讲解的非常的精彩，这次挑战是非常成功的，所以我这个通关密码就交给你们吧。这是最后一个了，六还是六？三个六，啊、三个六六六五七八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5686跟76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我们要结合在一起吗？在这个地方，你们有怀疑的伪装者吗？我觉得我这位姐姐应该不是伪装者。不是，他们有可能是这边那个考古的一个，比如说爱好者或者是一个专业人员。啊，那不管是什么都可以，他只要配就行了，了解这个东西就行了，都能说。对，这个也是。所以你们两个都有可能，我们都怀疑。三个地方都体验完了，你们觉得三个地方会有哪些人你们想带着一起去验证的？怀疑我刚刚那个修复瓷器站我旁边那个女孩，对，她是第一个，然后这轮里头有两个，有两位，对不对？就他们两个。哎，你们那个戴眼镜的那个大哥，对，那男的也有可能，也戴上吧，都戴上吧。嗯，能带几个人？不限定，全带不就行了吗？那我们现在赶紧前往伪装者的揭秘地，这地方非常远，我们现在赶紧走。好嘞，走，出发。请客吃好吃的了，对，哎呀，哦、真的有好吃的呀、啊！好吃好喝必有韩哥，哎呀哎呀，韩哥你去哪儿了？哎、我们今天都好